大家好，我是小同学。今天用一根弹力带和大家分享几个在家就能完成的胸肌动作。运动健将，跟我来。第一个动作，将弹力带抬到肩膀的位置，双手发力向前推。注意，我们在做动作时一定要保持肘部的稳定。动作2，弹力带夹胸。这个动作是练习胸肌中必不可少的，它可以充分的练习到我们的胸部中缝。动作3，弹力带下斜夹胸。这个动作是练习我们的胸部外延以及我们的下胸。在我们健身的过程中，一定要保持动作的标准性。最后一个动作，将弹力带卡在腰间，双手发力向上夹。这个动作是练习我们的上胸，让胸肌看起来更加饱满有力。我们4个动作为一组，每组10到15次，共3到4组。随着暑期的到来，大家在出门游玩时，进入商场、酒店等娱乐公共场所，应先熟知安全逃生通道，以便发生火灾时能够迅速逃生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消防知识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